是天籁 boys 易烊千玺，然后欢迎各位美派的网友，然后来看我的十八般才艺的直播。然后这十八般才艺嘛，十八般才艺我准备了，就看这个宣传题目说的是准备了十八般，但是其实没有准备那么多才艺了。我准备主要准备的是画画，然后我今天主要是想在板鞋上面画画。然后你看，这是我准备的两只鞋子，一个是白色的，就是能看得更清楚，一个是黑色的，主要画浅颜色的画。然后我先介绍一下工具哈，工具一个是调色板，对，白色的，然后这还有一堆的，对，你看有红色的、绿色的，对，还有蓝色的，蓝色就是描线笔，对，他们一开始说描线笔的时候，我以为是画眼线然后画眉毛的。绿色是1到5号的笔，这个笔统称叫油画笔嘛，对，不重要。然后是颜料，对，最重要的就是颜料。我准备了红色、黄色、绿色、蓝色，对。然后我现在就先开始调色，调色就开始在白色的鞋子上面画，然后你们猜我要画的是什么。其实最主要的颜色是黄色，因为这整个的动漫人物形象什么呀，我说出来了，就是主要的人物上面最主要就是黄色。然后我先拿一个比大拇指小那么一半的笔，然后调黄色。我是第一次画这种，就是要需要调色的画。我是第一次画这种需要调色的画，然后以前都是拿就是圆珠笔画画，就不需要这种颜色。好，我再加一点红色，红色，这青松熊不是青松熊，青松熊是土黄色，再加一点棕色嘛。就还要加点红色，你们猜是什么哈？等一下啊，我先拿出白色的板鞋开始画。等一下，有点红。有点红，我再加点黄。皮卡丘也不是皮卡丘，我先画出来你们就知道了。我现在先画的是头发，海绵宝宝，就主海绵宝宝主要颜色也是黄色，但不是海绵宝宝。画画的时候需要沿着这个，你看这个板鞋上面有这个帆，就是帆布鞋嘛，有这个印子，需要顺着这个印子画，要不然就是会隔离，然后这个油漆不是油漆，这叫什么，这叫颜料，对，颜料，丙烯颜料，要不然这个颜料不会这么容易的着色。看到有人猜出来了，对，是三个字，对，这个是头发。
还要再需要画那么一点点。你看，你们看这个，这个是丙烯画颜料，颜料画料调板，然后调料，它这个作用是让那个丙烯颜料更就是润滑，然后颜色更亮，对，加一点。我这也是第一次画这种调颜色的画嘛，所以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么调的，我觉得不错就可以了。黄色，这个黄色的部分差不多已经画完了，然后我换一根笔画下面一个部分。下面一个部分需要白色、黄色和一点红色。这么说出来好高级的样子，白色、红色、黄色。对，我是要调出皮肤点色，肉色，哦，红色一点点就好，要不然太红了不太好。黄色一点点，我们都是黄皮肤的人。看啊，太红了，这个。这个肉色颜色是不太好调，现在这个样子应该还可以。如果你们在看这个直播的话，你们要分享给大家啊，然后分享给大家，然后让大家一起来看，一起点赞。分享人看的越多，我可能就画的越好。哎，这什么画？等一下，肤色，对，皮肤色，肉色。我个人觉得画的还是不错的，因为是在帆布鞋上面。所以还是有那么点难度。然后我还要再加一点红色，红色主要是画鼻子和嘴。红色不够，红色还需要再加一点。可以，我这么肉眼看着效果不是太好，但是入镜还是不错的。对，然后是嘴巴。现在这个大概的形状就已经出来了，然后我现在拿一个不是颜料的笔点眼睛。这可能颜色有点怪，哦，上镜还好。
它其实黑色笔画上去就变成灰色了。对，我现在这个形象画出来是小王子的形象啊，我不是专业的，所以画的比较丑。下面有那种学美术的大厨姐姐哥哥就不要太在意，哎呀，容忍一下容忍一下，还是有点丑的。我觉得不错。然后下一步是还是黄色，黄色加红色，是我需要画围巾的部分。讲冷笑话呀，讲个冷笑话。有一个人问另外一个人，长沙发生了什么？然后这个人说，长沙发生了什么？长沙发生了个短沙发。对，这是个冷笑话。长沙发生了个短沙发，长沙发生了什么？好，我们继续画。画围巾的部分，好像吗？好像。我本来画这个人物是跟我一个学画画的朋友问的，我说这个该怎么画。然后他告诉我一层一层该怎么画，我现在觉得我画出来好对不起他，就感觉还没男的画的好。调色画围巾，对，我这个可以算是抽象派的围巾，抽象派就是被风吹起来的围巾。不是，毁了这个小动漫人物。他的嘴巴太红了，涂口红涂太多了。最近在干什么？我们三个最近在长沙拍戏。我们在长沙拍戏，拍一个关于棒球的一个戏，然后应该是明年还是。反正过一段时间就会上线了，然后反正我这个角色我还挺喜欢的，是一个，哦，我这个角色叫尹科，然后他在剧里面也会画画，对，反正都是我嘛，都会画画，然后还缺点后面的点缀，后面的点缀就厉害了，我跟你讲，后面点缀加一些绿色，啊，绿色，然后蓝色。然后，紫色，对，然后绿色、蓝色、紫色，我重新拿一根比较粗的笔，这一面是绿色，然后往这一面弄别的颜色，看哈，这个点缀如果点缀好了，很漂亮。点缀不好的话，就鬼画符。西安，我们前两天去了西安。我们前两天去西安做央视那个活动，央视中秋晚会。还有西安的天气特别好，西安那儿的吃的，我们是去回民街吃的饭。然后羊肉泡馍啊，然后还有就是驴打滚，我那次我才知道驴打滚，然后还有什么驴打滚，反正就那些我从小吃啊，麻团都是回民小吃，特别好吃，我从小特别喜欢吃这些东西，但油条豆浆是老北京的东西啊。点缀，给它画一点就是飞的感觉。然后做另一面，紫色。
这个结画完不会穿出去的。这个什么东西啊？哎，我这个点缀，还不如不要这个点缀，真的。吃晚饭还没吃晚饭，一下午都在，一下午就挂了，然后再准备直播。你看我后面的布景，特别漂亮，整个空气中都散发着粉嫩的泡泡。哎，好神经病啊这个画。我再来一点点缀，然后我们再玩另外一个游戏好不好？再加一个点缀。好，左边这个鞋就完成了。然后我们现在玩一个游戏，叫也是关于画画的，叫你画我猜，你画我猜，哦，我画你猜，对，我画你猜。然后我现在想一个词，然后我画出来，然后你们来猜。我先提示啊，是两个字的。我觉得我今天画的画，不是我平常的水平。我的天哪，这什么？不好意思啊，我其实真的有点丑。这个是一个非常凶猛的动物，你看，因为我特意把它眼睛画成三角形，三角形在动漫里面就是很凶猛的，就是很凶猛。然后我这个忽略掉哈，这个哦，我可以延伸到后面。不能笑，不能笑。哎，对，已经猜出来了，已经猜出来。那我这个就先过了。是一个这个尾巴其实也很可爱嘛，但是它是一个凶猛的动物，是个远古时期凶猛的动物。是在我们人类之前主宰地球的动物。对，已经猜出来了。我跳下一个，下一个。然后也是两个字。是我们经常在路边会吃到的啊，这个提示有点大，是吧？然后上面都是食物，这个画的特别好。我看你们在笑，对，烧烤，对，烧烤，这个猜对了。这个画的是很精简啊，而且。很到点上，那我们换下一个。这个也是两个字，而且我们三个就是以前在酒店里面会经常做的一个去健身房去做的一个运动。我刚在这个地方的楼上也玩了这个运动，和胖虎他们。这个我也画得特别好，我画画的风格是线条特别简练，然后每一个线条都在点上，对，而且还不丑，是吧？这个是最主要的，不丑。对，台球、撞球，什么叫撞球啊？这个是桌球、台球都对。我打桌球很厉害的，胖虎打不过我。胖虎打不过我。就下一个，下一个。两个字，一种食物。
这个食物你们猜猜是什么？菠萝，不对，菠萝这个很好猜的，让我翻一翻评论哈。菠萝，榴莲，对，榴莲，榴莲是我比较喜欢吃的一个水果之一。榴莲它的营养也很好，喜欢它的人很喜欢吃，不喜欢的人就不太喜欢吃。但是榴莲它是水果之王哈，水果之王，水果之母就不知道是谁了。嗯，榴莲真的很好。我再给你讲个笑话，是关于一首歌的。有一天，紫薇问尔康，问尔康，哦不，尔康，哎，尔康对紫薇说，尔康对紫薇说，说，等一下，让我想一下。紫薇对尔康说，你爱不爱我？然后对，你爱不爱我？然后尔康说，嗯，爱，而且，爱真的需要勇气。然后紫薇就和尔康就分手了，当然这是个笑话啊。分手为什么分手？因为爱真的需要勇气，爱真的需要勇气，就是勇气无二的。爱真的需要勇气，还可以哈。好，那我们现在做下一个环节。我们做了这么久，可以带你们做一个，就是身体活动活动。因为一般有坐办公室的哥哥姐姐，还有经常就是运动太过劳累的哥哥姐姐，你们可以做这个操来放松一下。而且我们舞蹈课之前一定会做这个操，就是热身，会把身体活动开，然后把筋骨给活动开。对，我现在带你们做一遍，很简单，就五六个八拍，跟我做哈。如果你在镜头前要站起来跟我一起做，第一个八拍是，抬头、低头，然后就是前后抬头低头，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第二个八拍是左右，对，然后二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然后第三个刚才是肩膀活动，肩膀的往前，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然后第四个刚才就是把手做成这个样子，放到脖子后面，然后下腰，下腰，对，我的腰是比较硬的，他们俩的腰都比我的腰要好。我的腰后，这是一二三四五七八，二三四五七八，三二三四五六七八。第四个是把手这样撑，往上，然后四二三四五六七八，这样我们就可以脖子也活动到，然后肩膀也活动到，然后后面脊椎也活动到。然后小腿也活动到，这就是一个健身操，然后你们一定要记住，然后办公室的哥哥姐姐可以多练一练，办公室哥有运动过度的弟弟妹妹们，就是上学啊，然后上课就上太多，然后课间可以什么活动一下，然后我们现在继续画，我不是一个白色的鞋和黑色的鞋吗？然后白色的鞋我已经画完了。然后我们现在画黑色的鞋，你们在看的话可以分享给大家，然后分享到平台上面，然后让更多人来看黑色的鞋。我们现在拿一根新的笔，然后画黑色的部分。黑色的部分我想的是都是浅色，哦对，那个上面也都是浅色，对，不好意思啊，然后画板，对，画板，我需要，这次我需要黄色加绿色，黄色加绿色，男生要壮一点哈啊，对，我们现在就是
活动量挺大的，没有什么时间去，哎，这是黑色，没有什么时间去锻炼，然后每天都是拍戏，对，挺忙的。但我拍戏回去之后，在酒店里面还有找老师补课，所以学业也是不落下的。哎，这怎么是？哦，绿色在这儿。对，学业也是不落下的啊。我这个有点慢，不好意思。然后黄色。不好意思，我加了点黑色。等一下，我换个笔。黄色。然后加点绿色。好，我们现在大概调好色以后，然后就在鞋子上面画。再给你们讲个冷笑话。有一个鸽子和对青蛙说咕咕，然后青蛙说过耳，意思就是鸽子是咕咕的声音，然后青蛙就是呱，就是过耳的声音。这个是最冷的一个，我觉得，因为他们之间交流。好，黄色加绿色。我先把大概线条调出来。哈哈哈哈！哦，你说到哈哈，我又想到一个，把《哈利波特》所有全集的第一个字连起来是什么？就是哈哈哈哈哈哈哈。讲冷笑话就意味着一直让气氛再冷一点嘛，对不对？画画，我们继续画画。我需要拿一根再粗一点的笔。我就这样画了，然后随时给你们展示着我画的成果。其实我觉得绿色加有点少，因为在黑色的鞋子上面看不出绿色的成分。多穿秋裤，现在长沙的秋天不是那么冷，还特别热，所以秋裤还是用不到的。是一坨黄色，对，其实我想在板鞋这下面画全部的黄色，我想表达的是星球，我想把，因为星球在这边的颜色是黄色，在黑色上面好体现一点，灰色的话就不太好体现，看不太清楚，灰色。然后我先把这个颜色调完哈，把颜色都铺满。好的。然后我们现在来分享，然后大家分享的时候我这里也是会有就是显示的，然后大家分享的时候我就会截图这个手机，然后就是把截图出来的在屏幕上面的粉丝，我就会把刚刚画的你画我猜的纸，然后画的画送出两幅，就是我截图里面会有两个粉丝，然后把画给送出去。那我现在截图了，五四啊，怎么分享啊？分享左下角有一个这个分享。对，那我截图了。对，五四
三二一，然后我现在截图第二个，五四三二一，对，我现在两个粉丝的名额已经截图出来了，然后我会在那个画上面签两个名，啊，你们要签哪个名啊？榴莲、恐龙、烧烤、台球。我就挑一个台球吧，台球。Jackson E， 然后再来一个恐龙。对，台球和恐龙。那这两个签名，你们如果截套图的粉丝，你们可以找美拍去要，因为后面的活动都是美拍去送给你们了。还是有点热的，那我现在继续画这个图吧。我得先把这个图画调色吧。黄色星球，对，我们的新歌《是你》里面也会有，也有小王子的，也有小王子的台词，小王子的歌词，然后里面就是小星球啊、狐狸啊、然后玫瑰啊，都有。所以这也是我今天选画小王子的一个理由。然后我想在这个星球上面再画一点别的东西，现在我们需要蓝色。你们猜这个是什么？鞋子大概不会送出去吧？这个鞋子鞋码挺大的，看着。而这个鞋子我平常跳舞也挺喜欢穿的。就是蓝色，就是蓝色的摩天楼。我选高中，我选的文科还是理科？高中我选的其实是文科，因为我觉得文科对以后会更有帮助一些，而且我对理科不是很擅长。是我需要画四个大楼，然后四个大楼有点干，所以我需要加一些白色的小窗户，白色。白色的小窗户，不太明显。对，这个就完成了。这个是星球上面的一些城市居住的大楼。然后把这两个鞋子放在一起，黑白配，然后上面是，这边是小王子，然后后面还有卡通一点的点缀，有点丑，然后这边是星球，然后上面是
摩天楼，这样一个帆布鞋上面的作品就完成了。虽然这个示范的也不是很标准，只是按我的感觉来的。好，然后我现在在评论里面找一个你们的要求，我可以做一个才艺，因为毕竟光画画不太好。我的名字叫十八般才艺嘛。哦 ，B-box 可以。跳舞场地不太大。B-box 我可以。B-box 那我来个 B-box。因为之前在一个节目里面开场的时候，那一段准备的节目给不知道给卡掉了，所以我现在把那一段给拿出来。等我把嘴巴润一下。听得见吗？我离近点。就算了，东巴拉你们可以想哦，我在微博上看到有粉丝就是聚在一起跳东巴拉，挺酷的。然后你们可以东巴拉和我刚教的健身操，你们可以平常都多练一练，因为这样对身体也好，然后舒展一下筋骨。好，然后我们接下面一个游戏，就是我准备的另外一个叫科学小实验，大家看。这是一盆清水，这是一盆粉红色的，其实是沙子。你看，一个个都是小沙粒，哎呀，撒了。好，那么这个沙子和清水能做出什么呢？我往下调一下。对，然后。看，这有个勺子，勺子可以把这个沙子，这个沙子叫什么？这个沙子叫三甲基硅醇，对，这么厉害的学名。你可以把这个一下倒进去，看啊，非常神奇的时候，你看啊，这个沙子，你看还在冒烟，这个沙子在里面，它是就是。团在一起，因为这个沙子上面有，其实就是普通的沙子，但是上面有那个三甲基硅醇那个东西，不让沙子溶于水，就在沙子外面形成一层保护膜，所以它会和水隔开。哎，我好厉害的感觉，然后会和水隔开。然后你看我们这么搅一搅，它都是一坨的感觉，就跟橡皮泥一样。然后我们再把它摇起来，就是。还是普通的沙子，你看，再放进去，再摇起来，对，它这里面就是一粒一粒的，就像那种吸铁石，然后给吸在一起。然后我今天拿过来看的时候，就粉红色的嘛，还特别像，就是特别像潮板栗里面那个黑色的东西，还像练铁砂掌那个。锅，对，这是一个科学小实验，就是非常厉害的展现给大家，这个三甲基硅醇这么一个厉害的物质，然后也体现了我很厉害嘛，对不对？然后，对，三甲基硅醇这个字打对了，好神奇啊！俯卧撑，做俯卧撑就算了吧，对，长沙话。我上学都是去年的事儿了。我去年上学的时候，旁边有个同学，就老师在台上说一句话，然后那同学就说一句“我不晓得”，然后老师说一句话，他就说“我不晓得”，然后我那段时间上学，我就学会那一句“我不晓得”，对，
三甲基硅醇，唱歌。哦，对，我有一个准备好的东西，今天一定要展示给大家，就是，我需要拿张纸，然后其实是我设计的一个，是我设计的一个新的专属于我自己的一个就是小 logo， 然后我先画出来，然后你们看哈，特别可爱。这个其实是千纸鹤，然后我这个头有点画出来，我来重新补充一下。对，其实它的主要的特点就是我不好意思说出来，就是很胖，然后很可爱，对。然后它跟我以前画的千纸鹤也不一样，所以这是一个我觉得是专属于，而且它的翅膀很小，所以专属于我的小 logo， 然后也属于粉丝的，然后我现在需要抽最后一个奖，最后一个奖就是我们三个第一次在美拍直播的时候，然后会，因为我们当时三个最后一个抽奖，他们两个抽了，然后我没有抽，所以我今天就会在这里给大家抽那么个奖。然后我现在还是截屏，然后截屏到的粉丝，我就会把那个刚刚画的那个东西送给大家。然后现在大家需要回复十八般才艺，然后回复十八般才艺这几个字，然后我就能看到，然后我在中间截屏的时候，大家就可以，我就可以抽到那个幸运的粉丝，对。大家开始评论，好，我等一会儿，然后开始截屏，五、四、三、二、一。好，我接到了。那么在屏幕上的一个粉丝就会收到今天画的那个画，然后最后再给大家讲一个小趣事，就是关于我妈妈的。上次我回家，因为我很久不回家，然后上次回家的时候找不到新牙膏了，然后就拿了一个就是摆在桌子上的一个牙膏，然后就开始刷刷刷，但是那牙膏开始入嘴的时候，我发现味道不对劲，是很辣，然后弄得牙龈还有舌头很辣，然后但我觉得像牙膏的样子嘛，然后我就开始刷，刷完之后我发现我发现我的嘴特别不舒服，然后我就去问我妈妈，然后说这个是不是牙膏，然后我妈说是牙膏，但是我发现这个根本不是牙膏，上面薄荷啊草莓这那种味道，然后因为它上面都是英文，然后我就去百度了一下，然后发现那个其实是一个就是国外的云南白药那种东西，就是跌打损伤然后肌肉劳损的时候涂的东西，对。那么这个小趣事就分享完了，然后今天的直播差不多就到这里了。我画了一双鞋，然后分享了一个小 logo， 然后给大家讲了很多笑话，然后今天的时光就到这里结束了，我就要跟大家说拜拜了。